家里猫咪出现了打喷嚏、流鼻涕甚至咳嗽啊，大部分的人啊，摁着多西环素在喂，喂上好，停了接着再发。但想过一个最简单的问题没有？多西环素啊，它是个消炎药。举个最简单的例子，咱人感冒了，你首先想到的是我要吃感冒药，而不是去吃消炎药。不管是流行性感冒还是普通感冒，都一样，跟猫咪出现了呼吸道症状了是一样的道理。多西环素啊，只是一个辅助治疗炎症的，不要把它作为一个主要的药来用。我来给你说一下多西环素是个什么东西。它的学名叫4苯甲酰胺盐酸盐半乙醛半水合物，是一个广谱消炎药，对革兰氏阳性菌的效果要远远优于革兰氏阴性菌，所以用于猫咪的呼吸道感染效果是不错的，尤其辅助用于猫咪的支原体感染造成的这种咳嗽、有痰、甚至流脓鼻涕啊，效果是相当不错。但是也有一些注意事项要注意一下。首先呢，不要用于孕猫还哺乳期的猫咪。第二，用着宠物用的，不要用大瓶的猪牛羊这些大动物用的，因为对于辅料猫咪受不了。第三，一定是遵医嘱去用，不要去自行过量服用。遇上了不好解决的问题啊，给我留言，我来帮着解决。